稿前人从原作者姓名不详的古人所整编的《劝报清恩篇》删定增修而来，《百孝篇》大约只取《劝报清恩篇》内容的前五分之一，全文84句，计588个字，每句均有孝字，总计有100个孝字，故白水老人为其取名为《百孝篇》，后亦被尊称为《百孝经》。2006年8月25日，中国大陆中国中央电视台并将《百孝篇》全文以简体字刊载在其网站上，并将《百孝篇》最后一个篇字改为“经”字，成为《消灾免难百孝经》。诚然，以《百孝篇》全文押韵而言，当以白水老人原先锁定最后是消灾免难百孝篇为原则，百孝篇正体版斜线天地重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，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，孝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，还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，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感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女的书名，先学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，孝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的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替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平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官寡清隐丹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，孝是宝，孝性温和，孝味甘，羊羔贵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，百行万善孝为首当之孝，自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，百孝篇简体版斜线天地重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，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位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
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，孝孝亲亲则莫回言。惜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，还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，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女的书名，先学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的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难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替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如孝后悔难。孝在心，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平和富善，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官寡亲隐单感谨，孝来光阴快亲由我，孝受由天，生前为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事保，孝顺温和孝未干，羔羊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，百行万善孝为首当之孝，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经。简体版载自央视国际 www.cctv.com 2006年08月25日所刊，首页。